我教书20余载，没有人敢在我的课堂上睡觉。老师这小子上你课都敢睡觉，真不是东西。今儿必须给他治好了。彪哥，你再不学课就出大事了。你好逼着打你！老师，你三思啊！粉笔擦可是会伤人的啊！我今天不弄醒你，我就不姓薛。薛老师，你干什么？你跟我到办公室来。